会听吗？不会，不会，不是听，不是讲。哦，这句蛮好的。对，第一次。哦，真的吗？很新鲜，对啊，因为之前都遇到疫情，那时候几乎都没有办法来参加这种国外的影展这样。感受如何？感受很兴奋啊，就可以看到很多就是只会在荧幕上看到的人这样，所以我觉得很兴奋，很开心。你有哪一个想要跟他合照啊？很多哎、欸，就对啊，就比如说。比如说马里奥啊，就是这些墙上的其他大使们啊，你因为我要跟大家一起，你的照片很大，对，我要跟他一起当大使，就觉得非常的怎么讲，非常的兴奋呐、啊，对，就觉得要跟其他人站在一起，那种感觉就觉得很荣幸。没关系，在我心中，你说谁 ？Will 啊、哦，他有叫我一点，但我就忘记了，他根本就是在害我，对啊。他是叫什么？我好帅，我们好靓仔，好靓仔，好什么？我好型，我好靓，型，我好型。我就觉得，我就不知道，就跟他讲啊，结果他就说是说我很帅的意思，说哎、欸，你不要害我。你是在说事情啊？哎，真的吗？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那 Angela 咧，你喺台湾拍咗，即系拍晒名喺台湾。没有没有，我讲广东话哈，系啊。那你就我就講，係啊，未拍曬啊，我會翻嚟一個禮拜，跟住再翻去，但係拍多一個禮拜，我嘅部分都完啦，但係大隊就未完嘅。有咩特別嘅發生啊？其實都我都肥咗啲啊，係啊，手臂啊、肚都長咗脂肪，因為真係食得都幾好嘅，係啊，好好啊，我覺得。都幾開心，因為其實台灣人拍戲嗰個氣氛，我覺得比香港係輕鬆啲嘅，同埋即係可能嗰個表演空間都比香港冇咁急促，我覺得對演員嚟講係一件好正嘅事嘅。同埋因為我哋個戲喺我哋開餐廳嗰部分，大家係好 friend 嘅，即係我哋係一條 team， 所以其實同大家演員之間都玩得好開心。反過。壓力就點都有啲良性壓力啦，但係正面去面對咯，同埋我哋都好俾心機去做呢一個 version 咯，即係台灣嘅 version。會唔會都想同我留下？會啊，係啊，我暫時呢兩次合作都係頒獎，因為我哋上年金馬嘅時候都係一齊頒獎，咁我哋今晚都一齊頒獎，希望有一天可以跟你合作。好的。恭喜咗！那你的心情预备的怎么样？要做爸爸了？很紧张啊！我现在有一种紧张的感觉，今天有紧张的感觉，我都在想说，我到底是紧张今天晚上的典礼，还是我小孩要出生的这样？对吧？几月？就四月初吧，预产期是四月初，其实就快到了。对啊，所以我出门前就有跟小朋友讲说，你要等爸爸回来哦，不要那么着急哦，这样。会啊会啊，对啊，去感受有多么不容易，这样告诉自己要好好的珍惜大家的他们这样。哇，娜娜今日你超成咁上阵，系咪？OK 啊，系啊，今日好冻啊，突然之间今日开心嘅，因为其实都为咗呢条裙，今日我谂都用咗三个钟头做准备咁啊。有的，這個星期都有保持每天做運動，還有食物方面都有清減了。有沒有清減了？是的，今天是用多的時間去做一些安全的措施，但因為自己都挺多這方面經驗的，所以就很安全的。為什麼今天會決定因為我很喜歡他的設計，這個是一個以色列品牌，我自己又好中意呢個 designer 嘅一個設計啦，咁同埋我覺得適合自己咯，係。我而家應該今朝淨係食咗一個蘋果，所以我一間會，我已經帶定咗個飯盒嚟噶啦，咁我一間就完咗之後，我就會可以開心食翻餐啦。
我男仔我就唔知道，但我今日其實好想好想見范冰冰啊，係啊，因為係啊女神咯，我比較想見咁係。之前你喺邊嗰套劇咧，咪食辣嘅，我見到丁下，你自己點睇？係。誒係啊，呢、這個就係我嚟㗎啦，呢個就係我係，所以。我喜歡啊，我很喜歡素顏，因為一來不用花那麼多時間，好像今天化妝都要化兩個小時，其實但是 OK 的，但是如果平時做戲，我覺得不應該被妝容或者是打扮靚不靚去到即係去影響個角色，最重要就是啱個角色，還有我覺得我覺得是那個角色啊演繹嗰方面是最重要，那我不會有任何包袱是在外貌上。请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个钟仔啊！